最近有一张牌也被讨论，黄国昌老师这一张牌，对不对？有人说呢，他是不是要跟这个柯文哲来合作，是不是要来递补台北市长？哎，柯文哲有进一步的说法，一起来听。绿党王浩宇说，黄国昌可能跟你合作，你去选总统之后，黄国昌就来卡台北市长的位置。这我不晓得啊，这个我老实讲，我哎。我很久很久没有看过黄国昌了，不晓得我们都没有遇到过他。那你觉得黄国昌有对你比较好吗？也没有什么，其实老实讲哦，时代力量的支持者大概70%的还是支持我的，在过去的，我说那基本是这样。本来我们跟时代力量，因为时代力量大部分还是年轻人支持的政党嘛，所以本来那个支持者就 overlap 很厉害。那你会跟黄国昌合作吗？怎么样？然后看他合作什么，我不晓得。如果他来选台北市长呢？哎，我都还没走，你们就人家哇，哇这阿哥的嘴里面都在已经在想了，哇塞是。哦，真的会合作吗？来，周老师有独家讯息。好的啊，因为我是党代表嘛，实力党代表，稍微跟他们有些联系。是，基本上黄国昌其实已经在很多的地方提到，他没办法接受柯文哲的两岸立场。哦，没办法接受，所以在总统上是不会支持他。对，就是在总统部分不会支持他。那时代力量的确像刚刚柯文哲讲了，大概其实我们现在民调出来是50%左右跟柯文哲的重叠，50%的支持者支持柯文哲，50%的支持者支持蔡英文。啊，当然也不见得50%，还有一些可能会至少各半，就是差不多各半。啊，那在这样子的局势之下，时代力量也不是要跟柯文哲合作的问题，因为跟柯文哲合作，还有另外一半的支持者会非常不爽啊。所以在这样子的态势之下，时代力量倾向不这么快做出决定。那黄国昌本人呢，我曾经听他私下表明说啊，对柯文哲的两岸立场啊，当然他是强力的反对，这点带无异。这也是623活动为什么第一个开场上来的名嘴就是这个姚立明老师，大家都知道他已经是大柯黑了嘛，是、就是为什么要让姚立明第一个讲，就是这个堂子其实不是要帮柯文哲造势，当然他也知道有很多人一直在尝试要去煽动，就是啊黄国昌其实要就是要换一个台北市长哈，不过就我个人认知啊，黄国昌对于行政职方面啊，他本人是没有什么兴趣，而且他要转换这个跑道的话啊，转换选区啦，或者当然，那现在我可以直接这么讲，他现在比较倾向一区不分区，而且排在非常危险的位置啊，来维持整个党的这个不分区的选票，这是他目前的策略了。这个当然他是非常冒险的一个策略，因为他排在非常非常后面，并不是如一般人所设想的前三名这样子啊。那接下来的发展啊，我认为其实跟大家想的可能会有蛮大的落差啊。不过柯文哲哈，我觉得与其跟黄国昌谈，黄国昌其实也没那么强的实力，也不如他冷静的跟郭董谈一下吧。对，是跟郭董可能比较 OK。对，在资源方面可能有跟他更多的互补啦啊。但是这两个哈，这个性都非常的坚持执着，是不是真的能够整合啊？啊，这个我觉得他们两个人的私底下的会面，会比其他人在外面讨论了半天的话，更加的有意义的。对。